湾第一大将，南军师大天女，大五科护国庆城吉安罗天大将。日日北返台场祝贺，由咱协会首叶廷辉、郑淑燕、田书手任远、梁潭市、指挥手统领蔡保王、傅英顺、田丰手福盛祝福场陈壮平、招财手和田企业股份有限公司陈条、运动诚心第二口下新人。以求咱南军师大天女大五哥和国庆城吉安罗天大将完全成功，保护国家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咱的办天到这完满，咱准备进行传统体育演唱，多谢多谢。